把胡萝卜切滚刀块，准备一点枸杞，准备一点龙眼干，这个龙眼干是我们自家的龙眼晒的干，准备一小撮枸杞，这个枸杞是我们自家种的，那个叶子是小小的，这个香味比较浓。现在来把这个枸杞叶剥下来，剥的时候要小心一点哈，枸杞梗有刺。我们把猪肉清洗一下，这一块猪肉是带骨头的前甲肉，这样子包起来，煲汤的话包起来比较香。把猪肉放下去，整块放，不用切。把枸杞梗也放下去，要小心一点，有刺的。放入胡萝卜、枸杞，还有桂圆。盖上锅盖，煲一个半小时。烧开后，把这些粉末撇去。撇去粉末后，继续煲。差不多了，香味来了。现在把这些枸杞梗夹出来。现在再把猪肉夹起来。我们再把枸杞叶放进去。把它搅拌一下。再加上适量的盐，这一道枸杞汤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朋友学一下，这一道汤清肝润肺，夏天多喝一点这个汤好啊。现在把这个煲了汤的猪肉切一下，这样做不仅有汤喝，还有肉吃。我很喜欢吃这个肥肉，肥而不腻。倒点生抽和花生油，酱料的话就大家随意，我家喜欢比较清淡一点的，就用只用这个酱油，还有我儿子喜欢的一个辣椒酱。